我想，和大家谈一下，现在疫情下哈，投资客的屋主哈，他们投资的房子在疫情中收不到房租的情况，那他们又想卖房子，那像这种情况，一般我们会来怎么处理？啊，那我想先，我直接进入主题好吧？我想大概介绍一下目前的情况。啊，好，谢谢两位的专家啊，他们刚刚告诉我们，现在目前的市场是非常火热的哈。持续还是蛮火的，主要是这个供给不够嘛，哈，那买方找不到房子，那我们知道这个疫情下的各行各业都受到了极大的影响，不管是食衣住行、娱乐各方面，都受到影响，唯独呢，房市的房价真的是跌破了我们的眼镜，那它这个房价走高，但成交量是下跌的。我想这其中租房的房客哈，因政策的保护呢，或者是无法工作呢，付不出房租，也造成了部分投资房的屋主遭到了收不到租金的损失。我想这样因此造成很大的困扰，也没有办法解决这个问题哈。那由于目前的房价，我个人觉得是应该是处于历史最高点哈。那也致使许多投资的屋主，想这个时候卖房来解决他们目前碰到收不到房租的问题，那目前呢，也只唯有呢卖房呢可以请房客搬走，搬家哈，那也因疫情的理由，仍然是不能请房客搬走哈，只有卖房的这个理由，所以我再强调，就是说，那因为是疫情，那他不缴房租呢，所以我要请他搬走。这个因为政策还没有，目前政府政策还没有松绑哈，所以呢，目前卖房的屋主呢，只能等待这个时机的这个政策的松绑过去了。那因为就是说哈，不要因为这个房客的问题呢，我觉得目前正是卖房的最好的时机点哈。就是也不要因为房客的问题呢而失去了这个卖房的最好的机会，因为我们知道现在，的房价真的是一日三市哈，你很难想象房价是怎么样的走势。我最近这几个月卖的房子哈，连续卖的房子都是破了当地纪录的行情啊，我怎么看都是觉得好像都没有人卖得比我高，那那我有想可请能问你，Kevin，我有一个问题接啊。下来可能几个月。后面的房价可能会卖得更高哈，所以这是一个很好的时机。所以呢，我想 Kevin，你说，听得到我讲话吗听得到，？OK，我想提出一个问题，就是说，现在一个屋主要卖房子，假如说屋主里面住有房客的话，是否在定价方面呢，要比里面没有，就是说要比空房卖呢？还要稍微给一点折扣啊。我觉得如果有房客在里面，那定价这个要视情况而定哈。那你所谓的折扣，因为现在房子定价有点困难哈。你现在如果拿这个估价报告来看，那事实上成交的房价会比估价的报告要高哈，因为买方会加价，所以如果我们开的行情。市场它的成交价也会修正，那因为房客的因素不容易看房，可能买方会不容易，因为不容易看房而不会有这么多竞争，所以其实我们的房价可以做些调整，但是对屋主来讲还是很划算的，跟以前比起来，因为房价目前还是在走高，我不知道有没有回答到你的问题。我的问题是，如果我是一个屋主，我里面住有房客啊，我对于这个售价的期望啊，我是否应该打点折扣？否则的话呢，所以有哪一个买家要来买我的房子啊？他们不如去买一个空房子好了。我知道你的问题。对，我觉得屋主如果要卖房子的话，他可能要考虑到这个房客在里面没有办法把房子给打理好，所以看房的效果比较差。
那相对的房价就不容易卖高，所以屋主如果能够很明理的话，他开一个稍微低比市价低一点的价钱，但是我相信啊，以我们公司 agent 的能力啊，市场上这种火热的情况，我相信他也不会吃亏到哪里去。那你有没有什么建议啊？假如说我是一个卖家，我要找你卖房子 ，Kevin，里面住有房客，你有没有什么妙计能够让我的售价啊不会比一个空房啊低太多？我想哈，因为房价目前是在涨的情况下，我的建议是，你现在如果房客没有办法搬走，那这个当然我们要先分析一下房客的情况，因为我觉得房客有几种，如果你现在确定你想这个时候售房，那房客如果是守法的房客，我们给他通知，他在通知的时间之内离开，那这种房客我们可以顺利的卖房，对不对？那同时我们可以在还没搬走之前，我们可以先准备上市，那争取时间，那这种情况就不是问题。那第二种呢，是碰到他不守比较不守法的这种房客，就是你给他通知他还是不搬走的情况，那这种情况我们可能需要用到 eviction。 那当然这里面不守法也有分两种，一个是他真的没有能力搬，还有一种是他有能力搬但是他不想搬，那还有一种是存心不搬。所以这几种可能对屋主来讲，他卖房会遇到一些困难。那这个部分我想我们公司，因为我们的主持人 Kenny 老师他本身就是地产律师，我想我们公司都有一些有经验的 agent， 知道怎么样来跟房客做协商。那其实有蛮多种方法我们可以跟房客协商来销售这个房子。那这个部分我们应该时间有限，所以没方便谈太多。那跟房客交涉方面 agent 又能够如何帮助屋主呢？你没什么办法我们还是要走合法的途径，我们要给通知当然我们通知就是照规定来，我们售房给60天通知，如果房客不愿意搬或是不缴房租的话，我们当然会建议屋主来请这个 eviction 律师来走法院的这个方式给房客压力。那同时呢，如果房客真的没有办法搬走的话，我觉得我们可以协助他来比如说给他一些搬迁费用如果说是1到2个月的搬迁费用，可是当我们在房子出售的时候，我们可能卖出去的价钱不是1-2个月，而是1-2年的费用，所以目前是一个很好的卖房时机。所以如果房客长期站在里面然后又不缴房租，其实屋主的损失是一直在扩大中。那这种情况我们也可以有一种销售方式是只要屋主跟我们达成协议，那房客也同意，我们可以暂时把房子上市。那当我们有找到买方的时候，我们可以跟买方来协商这个房子是不是能够给一些时间然后让房客来搬家。那同样的 ESCO 也要做一些协商，对，就是买卖双方都能够有共识的话，其实我们只要请房客顺利的搬走，这些都不是不能卖的因素。好，观众一个问题来，我想卖房子可以给60天通知，如果他不搬家可以驱逐吗？不可以，是可以驱逐的哈。我是觉得我们可以用 eviction 的方式，那现在法院已经开了嘛哈，那在当然法院还是有时间要排队，那当我们出庭的时候基本上是可以是因为卖房的原因请房客搬走的，如果他不搬走他要给出很合理的理由，那要看法官怎么判，那我们要提出相对应的一些证据。
好的，那我请问你，Kevin，假如说我是房客的话，你是想卖这个我的房东的房子，你找我谈，那我会问你，那你能够帮我做些什么事情？你的问题是房客，我就是想知道啊，你要我跟你配合，让这个房东能够卖房子，那你能够帮我做什么事情？我能够帮房客争取一些时间啊，因为我们已经给60天的通知了，他也只有60天的时间，我可以帮，甚至可以帮房客来找另外租的房子。啊，因为我们在找房子上面还是比较有优势的，因为我们也可以利用我们公司，我们有将近100个 agent 哈，所以其实有很多的资源。如果有很多投资客买了房子，他事实上也是要找一些比较好的房客，所以其实我们可以帮他们去协助他们搬家，甚至可以帮他跟屋主争取一点搬迁费。那他也可以先暂时去租一些，临时性的房子。那因为我们也有成交一些投资房，其实也是需要房客的，这些都是可以利用这个机会来协助他们。那我想请问你啊，有些时候不是说房东不想跟房客谈，而是房客呢，不想跟房东谈，因为也许呢，他们面临最大的问题是自己条件不好，很难找到下一栋房子。那在这遇到这种局面呢，一个 agent 如何帮忙解决这个问题？你是说他不容易找房子的情况下，对吧？是啊，他反正呢，就说我现在能够拖我就拖，因为我拖了对我有好处啊，因为呢，我现在的确是条件不好，很难找得到房子啊。对，OK，大部分的房客，不搬的房客都是这种心态哈。那因为我有。曾经驱赶过房客，好，有一些经验，所以我知道，其实房东是要不断的给房客压力，在利用这个法律上的协助。那事实上，你不可能永远占据着这个房子，你可以找各种理由。可是当你去法院的时候，其实法官还是会站在公正的立场，你屋主只要收足了证据，那该屋主做的部分一定要做到位。那不能让房客有任何的借口，他可以继续住下去。所以这里面就需要房东要做一些努力。那房客的部分是除了这两种，还有一种就是跟他 settle。那他知道他非走不可的时候，如果你能够再给他一些搬迁费，少数的搬迁费，不是让他狮子大开口，那这种情况他是不得不走的。因为 eviction 当已经成立的时候，法院会判决，会限制房客在几天之内搬家，不然他必须要离开房子，连家具都不能动。好，那这些事情是需要一点时间啦，所以屋主也要能够抓到这个时间点，然后才能够做房子上的处理。好的，好，感谢你，Kevin。在疫情间，有卖家要卖房子，在定价方面跟卖房实际方面，你给卖家的建议什么？我觉得现在仍然是卖方最强劲的市场哈，买方基本上没有太多选择。那我个人觉得是卖方最好的卖房时机。那至于未来呢，我不敢说它还会走高走多快，但是我们知道现在利率已经有点上涨了哈。那我从贷款 agent 这边的市场来听到的消息，稍微贷款部分像 refinance 这一块有点放缓。那有可能，我们还在期待说，是不是利率还会再回来，再回到低点？那这个都很难讲，所以我们没有说绝对的最好时机。但是我个人觉得，你现在拿出来卖房子，你怎么定价？我们当然没有绝对的定价方式哈。那但你要信任你的 agent，你 agent 可以帮你卖到最高价。因为我之前有一个例子。
大概在12月的时候，那个屋主的开价是66.8万，拿到的 offer 是67万。那这个 case， 这个 case 过了两个月之后是69.9万，但在我的手上，我帮他卖到了72万多。好，所以这种情况真的是一日三市哈。所以它的时间点是不同，所以它的价位，会不同，就是会随着会增长。但是你如果找到一个真的合适的 agent， 他你不用担心他会帮你随便卖。我觉得我们公司的 agent， 我们都会尽力帮你卖到最高价。所以就算是你要开三万，也许可以多卖5万。就算是你开低于2万，我们可能也可以帮你卖到加到7万。所以其实这市场是，它是会有是公开透明的，我们会让买方来竞争，那我们会选最好的 offer， 不会再fail escrow， 因为现在市场抢房也有人抢到了房子，但是 escrow 关不了，他会后悔，因为抢到太高了。最近有听过一个房子，加到10几万的哈，这种情况就有一点疯狂。所以我觉得我们要看实际的情况来做定价策略。那你开低 会吸引更多的人来看，一样是会价钱会上去。那你开高，你可能时间会拉得比较长，你可能人家10天就卖掉了，你开得太再高，你可能要花30天或50天，但是你价位还是会修正。所以我觉得定价策略是因房子的情况而定，那时机点没有绝对的好坏，每一个时机点都是可以卖房的。好，这是我个人的。感谢你，感谢你 Kevin。 你可以点击以下的链接去看下一集，下回见。